今天给大家拍拍啊，阳光老师的北极熊，一款配置非常之高的房车，基本上已经是配到顶的一辆房车。这个也是刚刚下线嘛，网上也没有看到很多人拍这辆车，所以给大家好好拍一下。先从外面开始介绍吧。它车辆后面呢有一个外推窗，然后它是横置窗，然后下面呢有一个备胎罩，就是放备胎的位置。这边下面呢有一个3眼的拖车杠，这些都是标配的。然后还配了一个电动的支腿，然后还是红铜减震加空气悬挂，就是配置非常高。基本上现有的房车配置配到顶的话，就是这辆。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大型的储物舱，应该是贯通的，因为后面横置大床嘛。所以这边是贯通的，看到没有？非常深的一个深度，直接贯通到对面。然后下面呢是一个英特尔的车载冰箱，这个是冷冻的一个冰箱。阳光老师这辆车它是选配了2个冰箱，车里面一个80升的小冰箱也带冷冻的空间。然后这里呢还配备了一个33升的冷冻冰柜。就专门用来让你储藏食物的，就那些冻鱼冻肉就放在这边，也不会经常拿，所以还是挺方便的。关上，先给大家讲讲外部吧。它是采用的是依维柯 8AT 后驱双后轮的底盘，然后是 3.0T 柴油的。然后这里呢是一个黑水箱的一个口子吧，平时用来倒厕所里面的黑水箱，就是你的排泄物。然后这边一个舱呢是车里面装着一个家用空调，这是家用空调的外机，放在了车辆的下部。这边呢是车辆的一个外接电源，看这是外接的电源。这边呢是一个车辆的两个外接电源。这边呢是车辆的整个电路的检修舱，然后这边配了一个6000瓦的逆变器。它这辆车呢是采用48伏的电力系统，整个电力系统非常强大。整辆车呢就是载电22度电，想象一下，基本上是阿铁那辆车的2倍还多。然后上面的太阳能板呢是1100瓦的，是1100瓦的，然后黑金太阳能板。也是阳光小用的太阳能板嘛，反正充电效率特别高。基本上开着这辆车的话，你就完全不用担心，然后电力消耗了。然后外面呢是一个多美达的遮阳棚。你没有经验。这边呢是房车的加水口，下面呢是房车的重力加水口。它是2个水箱，上面一个是130升的暖水箱，下面呢是200升的冷水箱，所以加在一起呢就是330升。这330升。基本上，如果阿挺一个人去的，像我那辆车是180升，我一个人的话，基本上可以用到4-5天1个礼拜。如果是330升的水箱的话，我可以半个月都不加水。只能是我自己来说呢啊。如果是你一家人出行的话，应该也能用很多天。然后这里呢，跟对面是一样的，2个对开的舱门，上面都是贯通的，看到没有？贯通的。然后下面呢应该是装一个那个户外燃气灶的，但是阳光老师那个没有，他以前装那个他不满意，他重新拆了，然后重新安装。然后上面呢这里呢是一个切菜板，我就不拿出来了，就是一块板子，可以和面啊、切菜啊，都很方便。写着大型储物舱。阳光老师外面这边呢，他们是选择装了一个电视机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功能板，这是平时在户外吃饭的话，这边看电视，然后听歌也都挺不错的。这边电视机下方呢还是一个储物舱，空间还是比较大的。这里边上有一个控制器开关，这里写着电动支腿控制器，还是控制下面的电动支腿的，就是反正配置很高啊，有电动支腿的房车很少看到。舱内最大载重质量小于30千克，小于60斤。然后阳光老师这边配备的是一个密码锁，还是电子的密码锁，特别方便。下面是一个电动踏步，这个踏步应该是电动的。然后这边是一个防蚊的遮阳门，防蚊的遮阳门。好了，然后咱们脱鞋进去看看。最重要的就是车内部分，
成都这边蚊子特别多，咱们把遮蚊帘遮上，然后咱们进入车内，好吧？先环顾一下啊。整辆车呢是没有拓展的机构，但是呢，整个空间感呢都特别大。像这个过道，你看非常宽敞，这边站2个人也都没关系，感觉没有拓展胜似拓展，只能这么说。然后先从进门开始介绍起吧。上面呢是整辆房车的控制面板，水箱表，然后这边是充电的，然后控制面板，这边是那个电池的电量表。这辆车呢是22度电，然后是48伏的，然后大家可以自己算一下。水箱呢是330升，灰水箱是50升，然后采用的是环形卡座的布局，然后这个桌面呢可以上下左右前后移动。上面呢是2个吊柜，哦不，上面是1个吊柜，这里是1个吊柜，然后这里呢是家用空调，给你们打开一下，看家用空调。这家用空调的那个制冷效果比顶置空调好非常多，所以说这辆车选择的是家用空调，这应该也是他们玩房车这么多年下来总结的经验吧。整个房车的驾驶室到生活区，整个地方还是非常的平的啊，就进出的话还是非常方便。上面呢是一个32寸的网络电视，然后上面是一张巨大的额头床，额头床上面呢两边都有窗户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然后上面还有一个大天窗，这是可以外推的一个窗户。然后这个额头床的大小呢，我这个电视机我翻不下来，因为杨工老师在这边放了很多东西。但是杨工老师说，这边上面的空间比后面这张横置大床大很多。后面这张横置大床呢是宽有将近1.3米吧，应该是1.3米，前面有将近1.3米，然后后面呢稍微窄一点，睡2个成年人呢完全没有问题。这边呢是一个巨大的外推窗，这边也是外推窗，上面呢一排吊柜，这边还有一个触摸灯啊，还有个触摸灯，很方便，这12伏的，非常方便，不用开逆变器。旁边呢还有灯，这边呢 USB 插口，要220伏的电源，这边都很方便。这边还放了个置物袋，空间虽小，五脏俱全。然后阳光老师这辆车最大的亮点呢，就是它这个厨房的操作台非常的宽大，你看直接从这边直接延伸到床那边，是非常大的一个操作台。所以呢，他选择了一个小冰箱。如果选择大冰箱的话，整个上面这一块地方都没有了，对吧？所以他选择了一个80升的小冰箱，多美达的，然后加上后面储物舱的冷冻箱做配合，然后上面呢有一个烤箱，然后这边呢有一个洗碗机，这边呢都是储物柜，全储物柜，储物空间是非常多的。上面呢放着阳光老师用的生活用品，这边上面都是一排储物柜，储物空间是非常多，而且车里面这些灯的营造的氛围感也还可以。然后这边通到生活区，上面还有一节台阶，看，这就上下床非常方便了。本身这个床的高度也是非常低的，就是上下都很方便。这边呢是一个双开门的，然后是通道，后面的储物舱的一个通道，可以方便你在车里面拿东西。咱们现在看看这辆北极熊的洗手间。我感觉它最大的亮点不是那个厨台，是它的洗手间。整个洗手间也是塑胶一体成型的，空间非常大，跟咱们早上看的那台揽众还要大很多，真的设计的挺像。你看揽众上面也是这样的布局，但是呢，阳光老师这台呢应该是揽众房车的那个布局的升级款，整个用料跟质感都还不错。这边有个触摸灯，上面有 Max 的风扇，然后下面是赛特福德的冰箱，下面是赛特福德的马桶。这里呢有一个 mini 的洗衣机，是嵌在厕所里面的，我感觉这个设计挺好的，就整个洗完澡直接在厕所里面把衣服洗了，很方便。厕所这边推开门呢，就是一个落地镜门直接推出来，下面能吸住，有没有听到？直接固定住了，直接固定住了，是一个
是一个梳妆镜啊，每天早上起床就在这边整理仪容仪表啊，还挺方便的。差不多了，好像都介绍的差不多了没？其他依维柯它这个车跟发动机的参数，应该大家关注房车的应该是都比较了解的，所以说也没有阿婷也没有过多说车方面的问题了。给大家拍拍内饰。